万圣节还没到呢，新竹有一家百货的恐怖实验室就先吓坏了一票人，里头断手、眼球、人体组织等等，再搭配着诡异的绿光闪烁，气氛逼真的像是恐怖片。结果不少家长抱怨说，孩子一看到就吓到，当场爆哭。百货业者呢，事后也只好贴上警语，提醒胆小的民众改搭别的电梯。 巨大眼球和图案布满电梯车厢内外，一进去就有10颗眼睛死盯着你，仿佛被监视一般。这是它的声光效。昏暗灯光和音效不断回绕，气氛超阴森。万圣节脚步将近，新竹竹北知名百货这回玩真的，整个1楼西侧电梯厅变成恐怖实验室，却也有小朋友因此吓哭，被家长投诉。小孩子可能没有遇过这种事情，可能比较容易被吓到。看起来感觉怎么样？能不能聊一下？就是万圣节氛围还蛮强的。那会觉得可怕吗？目前应该是不会。恐怖场景实在逼真，百货公司也赶紧贴上警语，提醒儿童、孕妇、心血管疾病的患者量力而为，还苦手设计公司员工戴上枷锁谢罪，但怎么感觉更吓人了？也是因为这样子比较有效果。其实我们近期也有收到就是家长过来的反映说，这样子的氛围有吓到小朋友。是我们就现在安排在电梯门口都有摆放一些告示，告诉他们说，如果氛围过于恐怖的话，那我们其实还有其他的电梯可以做使用。而业者也表示，未来万圣节也会积极呈现不同场景，但这回恐怖实验室因为吓坏不少人，未来在规划上也会多加谨慎。这是之前新闻报道。